看来这都是天意。什么天意啊？没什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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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什么。你还没回天庭啊？哦，你那妙计啊，让老夫玩得甚是开心，忍不住想与你说道说道。你是怎么想出如此妙计的？都是实践里面出真知嘛。唉，老夫虽然为人牵了这许多年的红线，可对于情爱一事，却还总停留在理论层面，鲜少有机会深入钻研一番，真是惭愧惭愧。不过看来此事还得向严右军多多请教啊。哎，好说好说。哎，我听说这城中有一家酒肆的桂花酒啊，这远近闻名啊，甚是好喝。不如我们二人边酌边聊啊？好啊，我觉得与严右军你甚是投缘。今夜我们便好好畅聊一番。不过待我先看一看我的凤娃再走。他正忙光务呢，也没什么好看的。再说了，他现在一个凡人，你又不能和他说什么，还不如跟我痛快畅饮去呢。这人间，哇，春宵一刻值千金啊！不，严右军此言差矣。这凡人所说的春宵值千金，乃是因为要行灵修之事。哦，但若用于你我身上，不太恰当。我们这应该算是良宵。对，良宵，良宵，走。少主。嚯，身手越来越好了，切，还是这么无趣。我叫你不听话，我叫你不听话，叫你不听话，叫你不听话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叫你不听话！恩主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起来，李儿还小，有什么可以好好说。你以为我不心疼他吗？我给他吃好的穿好的，让他做一条体面的鲤鱼，他就是不干，他偏要去泥潭里打滚。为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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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李儿，你答应娘亲，以后再也不要去泥潭里玩了，好吗？你可不许骗我，若是骗我，我一定不会轻饶你，知道吗？知道吗？知道吗？恩主，让李儿先告退吧，我还要事禀告，好吗？走吧。那日你答应我，帮我抢回灭灵剑，可都办妥？言言无能，仍未能抢回灭灵剑。你那是如何答应我的？你说过你会抢回灭灵剑的，为何骗我？你知道我最恨人骗我。言言不敢，只是这一切也许是天意。恩主，旭凤她始终是无辜的。无辜？无辜？她有一个那样的母亲，就注定她要为此付出代价。我要让她母亲也尝一尝失去儿子的军心滋味。既然你下不了手，那我就亲自动手。说，灭灵剑在哪儿？我要亲自把剑夺回来，亲手杀了旭凤。干娘这是要疯我了吧？说，灭灵剑在哪儿？言有知足，言有只有想办法去把它抢回来。你当真会为我灭了旭凤？起来，起来，我便再戏你一回。你若再让我失望，我绝不轻饶你。你要记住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一条红鲤鱼，不再是小青蛇了，知道吗，李儿？叫娘亲。娘亲。哎，乖。好，李儿，娘亲以后定不会让你受半分委屈，好吗？好。乖，好，李儿。言有明白。李儿，这才是我的好李儿。
这般覆没下去。侯爷，怎么，郡主还是什么都没吃吗？没有。你们下去吧。是。我的乖女儿，你好歹吃点东西呀！你这个样子，爹实在是心疼啊！你放心，爹已经在全城通缉那个扑哧。你说，你是让爹把他凌迟处死，还是五马分尸？你们是抓不到他的。你这是在怨爹此番办事不力，可爹也没有想到，这个扑哧竟然如此的狡诈无耻。哎，这也许是翼王买通了那个扑哧演的一场好戏。此事与旭凤何干？好，无关，无关。这些凡人真是愚蠢。女儿啊，你到底要爹怎么做，你才能高兴起来啊？如今身在凡间，也只能靠他了。爹，你该明白女儿唯一的心愿是什么？爹明白呀，哎，可爹又不明白了，你为何与那个扑哧去请翼王给你们赐婚呢？现在翼王下旨毁了你们的婚约，此事已成定局，爹又能如何呀？哎，爹去想办法，想办法好吗？哎呀，你先吃点东西好不好？听话。走，来人，把郡主的饭端上来。绝不能让随和再这般痴迷下去。曲中，速将此信送到梁国，越快越好。是。你不仁就别怪我不义，你如此的伤害随和的心，我岂能饶你？此番梁国出兵，你亲自出征之时，就是你的死期。皇上，圣女正在午休，她这几日乏得很，皇上还请回吧。大殿，这些凤凰灯都是旭凤为锦觅亲手所做的。我有话要问你。这么巧，我也有事要找你。我们能够在此处相遇，看来是想到一块儿去了。我问你，你为何要抢灭灵剑？还有，虽然蜀仙已经承认当初是他用灵火珠袭击了旭凤，撇清了与你的关系，但恐怕
他只是在替你做掩饰吧？你的目的究竟是什么？大殿，这问题能不能一个一个的问啊？这么多问题问得我头都大了。大殿若想知道这所有的答案，就请跟我去个地方。怎么，还怕我诓你不成？你既然能够想到我与灵火珠有关，就该知道我不会害你。你想要的答案都在这洞庭湖下，你不记得这里了吗？我应该记得这儿吗？难道你不觉得这个地方很熟悉吗？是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，只是为何我会害怕？看来你还是没有做好揭开谜底的准备。到底为何靠近此处，我便如此心慌？没事，你若是不想下去，我也不会勉强你。不过，此事虽然不急于一时，但是也不宜再拖下去了。若是你准备好了，我们就入这湖底，所有的答案自然就揭晓了。本王到底哪儿做错了？是不是王上前几日借酒壮胆，本想酒后吐真言，结果弄巧成拙，成了酒后失言？你倒是说说，若是你的媳妇儿不高兴了，你该如何哄她开心啊？那就要看看媳妇儿不高兴的程度。若是一般的不高兴，买些新鲜的小玩意儿哄哄便可；若是特别的不高兴，你当如何呀？那就买些更贵的小玩意儿。你当圣女是寻常女子吗？不敢。你先退下。臣告退了。等会儿，把那些新鲜又贵的小玩意儿都替本王找来。是。既然如此，为什么要如此绝情？刘英，你我终是殊途，没有我，你会过得更好。说什么一刀一刀亲自恪守，说什么千年万年不会忘记的回忆，都是在骗我。
殿下，您已经回来了。况洛，你还记得你儿时的事吗？当然记得。让你难过的事也记得吗？没什么难过的事啊。就算当时觉得难过，现在想想，其实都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情。做神仙嘛，逍遥快活最重要了。你应该多想想开心的事。若真能如你这般，倒也好。殿下，可是想起了什么不开心的事？谁能无烦恼呢？岁月便是如同烦恼组成的念珠，达观的人呢，不过是笑着数完这串念珠的。今日虽有挫折，却能坦然面对，才能遇见明日豁达吧。况洛，你可愿随我去洞庭湖走一趟？洞庭湖？殿下无论去哪里，况洛都愿誓死相随。哇，好美的地方啊！殿下为何会想到来此处？这里也许有我想要面对的过去。你不是狐狸人，每次都跟我们玩，快走！快走！找到怪物，走，快离开利索！殿下，殿下，您可是想起什么来了？十分熟悉。走吧。没事吧？无妨。云梦泽，这个名字倒是挺好听的。李儿，李儿，去找小伙伴玩吧，告诉他们，你本来就是一条红鲤鱼，你不是小龙。去呀，去呀！
殿下，殿下，您怎么了？云梦泽，不是厉藏吗？大殿，终于等到你了，请。恩主，夜神殿下求见。洞庭君在上，小神润玉这厢有礼了。上神何故行此大礼，折煞妾身了？行于所当行，先上受得起。小神心中有惑，特请先上赐教。妾身久居陋室，与世隔绝，上神怕是问错人了。近日偶得一副丹青，久闻洞庭君博古通今，特来请先上一道品鉴。娘亲，可否让我与洞庭君单独一叙？妾身不识丹青，要让上神失望了。无妨。那就让我为先上解此画。画中女子手腕上这串灵火珠，乃天界至宝，世间唯存2件。另一件，天帝大婚时礼聘天后，可见这画中女子与天帝渊源颇深。忽堕娇珠红素素，邂逅今朝不相离。这一联藏尾诗，海誓山盟，大有深情。句末2字恰好连成素离。落款处的北辰君前印是天帝陛下早年间自起的别号，对极为亲密之人才如此自称，知之者甚少。何人能得天帝亲绘肖像，又以别号赋诗，聊表深情？况蜀先受审时，曾多次提及素离名讳。天帝天后神色很是反常，天后善妒。这位素离仙子与天帝是何等关系，想必不言自明了吧？小神自幼便在醒经阁苦读，6界人物、掌故皆过目不忘，唯有素离2字似曾相闻，却偏偏毫无印象，就和我儿时的记忆一样，了无痕迹。看来，这位素离仙子，是我幼冲之年渊源极深的一位故人，
有人故意抹去了我儿时的记忆，连同这个人、这个名字，也一并忘却了。上神多思多虑、浮想联翩的能力，真叫人叹为观止。果真是我多思多虑吗？天地龙族修火系法术，小神也是龙族，修的却是水系法术。如此推断，我生母当出自水族无疑。这画上的素离仙子踏浪捉鱼，多半也是出自水族。而诗中所提到的鲛珠，便是人鱼类所化。正巧，小神也有一串，自幼携带，从未离身。素离早已死了，上神为何非要跟个死人纠缠不休？当日蜀仙赴死，看似蓄谋良久，要为死去的素离仙子复仇，表面上也离间了帝后，重挫了鸟族，但在小神看来，这布局缺了些章法和远见，实则并未真正撼动鸟族的根基，更像是天后发难时牺牲蜀仙的金蝉脱壳之举。追根溯源，唯一解释得通的便是素离没死，非但没死，还身居幕后，暗中蓄力，策划了一次又一次的行动，不断地向天后宣战。我的儿子终是长大了，素闻夜神智计无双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仅凭区区一幅画，就可以抽丝剥茧，诸多推断。那不知小神所言是否属实？推断终究是推断。夜神天皇贵胄，自有天帝和天后。天后非我生母，只因我是天帝长子，他才想方设法要将我牢牢控于掌中。这几千年来，在我心中无时无刻不在惦念自己的生母。上神请回吧。自从当年的丽泽一场大火，你的母亲便早已不在了。我原以为母亲是爱我的，只是因为当年迫于情势，才骨肉生离。我猜到了画中人，诗中意，却独独猜不到，我日思夜想的生母，却如此退避三舍，使我如同陌路。不知究竟是我自作多情，还是母亲太过无情。为娘怎会不爱你？可是为娘走的是一条不归路，是非何时了？上神，你又何必执着？如今母亲另有孩儿承欢膝下，润玉无意纠缠。我只想当面问一句：若我真是母亲的耻辱，母亲为何要执意生下我？倘若母亲与父帝倾心相恋，又为何要折磨我，抛弃我？这是被母亲那串灵火珠所致。这是当年母亲刮我鳞片时所留下的伤疤，其他地方的鳞片都已长了出来，唯独这块逆鳞之腹，是我一生的伤，一世的痛。世人都晓龙之逆鳞不可出，我实在是想象不出，究竟是怎样的仇，怎样的恨，才会让母亲对亲生骨肉下此毒手？别说了，求求你别说了！你走，你走，你走！生我者，毁我者，弃我者，
皆为无物，身心俱创，伤痕累累，全拜生母所赐。今日再拜，以还生母养育之恩。我不是你娘，你不是我，我不是你娘，你走啊！快走！丽儿。皇上不喜欢。皇上也不中意。皇上不喜欢。皇上也不中意。那臣再去搜罗些其他小玩意儿，这些我先撤了。留下。胆小怕事，缩头乌龟。这是何物啊？皇上，这是龙鳞。龙鳞？嗯，这是一位放路的神仙所赠的。神仙？嗯。男神仙还是女神仙？男神仙。这世上哪有龙啊？我看你是被骗了吧？不可能，臣亲眼看过好几次，绝对是货真价实的。亲眼所见？你们见过几次啊？皇上这么紧张干什么呀？我哪有紧张？皇上，您要是不信的话，我可以把他召唤出来。不准啊！以后都不准。本王已经下旨了，举国驱除方士，你可别破坏了国家法度啊！是。
书上说，一条龙的逆鳞只有咽喉下的一片是月牙状的。可是，龙之逆鳞，拔之将死，触之必怒。有哪条龙会傻到让人去碰？又有哪个不怕死的会去拔呢？这个骗子连龙鳞都做得那么不走心，亏得你信。是。既然是这样的话，那王上就把这个还给臣。哎，既然你说这是龙鳞，全当它是吧。我觉得他挺配本王，不如你把它赠予我吧。不可。臣的这位朋友乃是神仙，他好心相赠，臣再把他赠予王上，这不合适吧？还你。小乌龟，你不把龙鳞赠给我，我可没你那么小气。这个送给你。谢谢王上。哎，你觉得它像不像你啊？像。啊？像我？像吗？像。来而不往非礼也。你不把龙鳞赠我，我却赠你一只小乌龟，那你得送我点别的东西吧？那王上想要何物？其实也没什么东西，我想要的只有一物。何物？你好好想想吧。让我好好想想。唯独这块逆鳞之腹，是我一生的伤，一世的痛。你不要再说了，你别说了，你不是我儿子，你走，你走啊，快走！殿下不必克制。殿下如若需要人陪着，匡禄便留下。殿下若想一个人静一静，匡禄便离开。我没事，我只是记起了一些儿时的事情。殿下全部想起来了。一鳞半爪而已，都是些年深日久的噩梦。我记得儿时随母亲一起居住在太湖，一度以为自己是一条长得怪异的鲤鱼，总是被水族其他孩子欺负。等你个头上长角的怪物！快走，快滚出离子！父帝是龙，母亲是龙鱼，我怎么可能变成鲤鱼？终于有一天，我忍无可忍。没想到那次反抗，竟让我尝尽苦果。娘亲不要，娘亲不要，不要娘亲不要，不要娘亲。灵儿乖，灵儿听话，一会儿就好了，一会儿就好，乖，不要听话，一会儿就好了。
鲜血染红的，一层未干，又染一层。从出生起，我便被母亲藏在湖底最为幽深黑暗之处，暗无天日的活着。你知道那个时候我最害怕的是什么吗？八龙岭，玩龙角吗？黑暗，孤独，是寒冷，失血过后彻骨的寒，一点一点地刺入我的脏腑、骨髓。你知道冷到极处是什么滋味吗？五内俱焚，全身脏腑、骨头仿佛都在沸腾，在燃烧，恨不得烧尽我身上最后一丝余温，耗干我心头最后一滴热血。如今想起来，还冷得直打哆嗦。别再想了，殿下。这般难过的往事，不如忘了更好。匡洛，你我虽为主仆，但你却是太子仙人的长珠，从小便在万千宠爱中长大，而我却是个被生母遗弃、见不得光的私生子。谁让你带他来此处？干娘，是孩儿不好，孩儿只是担心干娘日后会做出让自己追悔莫及的事情。你说，你跟我到底是不是一条心？说，你说呀，说呀！孩儿的命是干娘救的，孩儿的法术也是干娘传授的。干娘将孩儿养育长大，干娘莫要再独自烦恼了，让孩儿为干娘分忧解难吧。干娘既然日夜思念大殿，为何偏偏不与他相认呢？不堪回首，不堪回首。我本是龙羽族公主，我族虽属天界，却世代定居太湖，算是钟鸣鼎食，安泰清贵。我自幼备受父兄宠爱，和钱塘君的世子定下婚约。有一年天后寿宴，我随父皇上天界贺寿，竟献夜明珠。当时我还年轻，懒于应付，又被天界奇景所吸引。流连往返之时，我迷路误入行经阁，与一位仙人不期而遇。他自称思夜之神，道号北辰君，执守天地的行经阁。此人博学儒雅，我与他一见如故。其后，我们日日相约黄昏后，跟他一起消磨的时光，总是美好而短暂。飞逝如流水，转眼间，往来愁和，不过10日有余。将欲顺之，必顾逆之。
将欲转之，必不折之。书法如同毅力，充满秘术。你要好好用心感受。这真是沧海月明，珠有泪；蓝天日暖，玉生烟。6界禁制，天地纠缠鲜花神，没想到对您也……花神是他一辈子的情结。他年轻时为了权位，弃花神取天后，岂肯善罢甘休？多年后我才知道，他当初引诱我，也只因为我眉眼间有几分酷萧子分。他在我身上寻找的，不过是子芬的影子。江南生子木，灼灼孕芳华。人家是龙鱼，又非草木。鬼灵精。忽堕娇珠，红素素。邂逅今朝，不相离。我随父王在天界住了月余，便访诸仙后，便要回太湖了。在临别前一夜，我去找他，想与他道别，他却如晨露般消失个彻底。几番查问才知，天界当时并无夜神，而北辰君更是查无此人。无奈归期已至，我随父王去拜辞天后。万万没有想到，天帝送我的灵火珠，为日后埋下了多大的祸患。回丽泽后不久，我竟发现自己怀上了他的骨肉。我偷偷带下润玉，但试纸终究包不住火，还是被父王发现了。父王，龙，我父王一眼就认出了他的生父，那时我才知道北辰君的真实身份。我向父王保证，一定隐藏好孩子的身世，绝不拖累同族。孽障！从今往后，你不再是龙鱼族的公主。无耻之有！他只顾自己沾花惹草，风流快活，却把所有的恶果都推向你一个人。是我咎由自取。若我一人承担这恶果也便罢了，出了这等事，我父王自知理亏，
主动解除我和钱塘君世子的婚约，再三赔礼道歉，哪知那钱塘君性烈如火，不依不饶，不久竟将我父王以不守婚约为名告上天界。不久天帝降罪，竟将太湖水面上36000顷的水泽之地尽数罚没给了鸟族。夺走太湖，多半是为了取悦天后那只河东狮吧。年幼你还年轻，当时我也年轻，不敢以最坏的恶意去揣度人心，但其后我们母子陷入种种生死危境，他从来没有出面维护过，甚至连个影子，连一句话都没有。到那个时候我才明白，从一开始我就陷入了一个精心设好的局，最后的结果就是太湖钱塘交恶，东南水系分崩离析。天帝通过鸟族控制了最富庶的800里太湖，而当时拥立天帝上位的天界第一重臣水神的职权也被削弱制衡，一石三鸟啊！心思之缜密，深沉险恶，前所未有。群鸟按天后授意，成日在太湖上空盘旋，监视我们水下的动向。但当时天后并不知道我已偷偷诞下润玉，为了掩盖我儿的身世，免遭天后毒手，也为求族人平等对待我儿，我给他起名叫李儿，乔装成鲤鱼藏于丽泽深处，孤儿寡人，忍辱偷生。李儿，却没想到有一天，李儿她还是掩藏不住了。退下。是。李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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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李儿。这是何人？他是我与天帝之子。撤！先生，林雀长老让我们查查湖底是否有异常，如此上岸，只怕不好交代。我洛襄府何时要向鸟族交代了？太湖之上归鸟族，这水底下的事情还轮不到鸟族来智慧吧？先生说的是。本神方才仔细查验过了，湖底水文并无异常，只不过临近望月之期，潮汐渐涨罢了。天帝问起，如此答复。是。好生看护孩子，一旦被天后真知，她必不肯善罢甘休。太湖不能再出事了。娘亲，不要，不要，娘亲！谁教你的潮涌术？说，谁教你的？什么潮涌术？他们打我太痛了，我生气就喊了一嗓子。你答应娘亲，我们下次不要再喊了。答应我，快答应娘亲！答应娘亲！答应娘亲！
他们怎么总是嘲笑我、辱骂我、欺负我？是不是我被他们打死也不能反抗，不能喊叫？娘亲是不是希望李儿死掉？李儿，李儿，对不起，娘要削掉你的龙角，刮掉你的龙鳞，只是希望你能变成一条普通的鱼，锦鲤、红龙鱼什么都行。龙的命运你承受不起，娘和外祖、舅舅还有丽泽所有的生灵都承受不起。那时候我未婚生子，被视作家门之耻，众叛亲离，还要成日地方天后的眼线加害我儿，更因太微的欺骗，迁怒于他的骨肉，对离儿更是爱恨交织，成日精神恍惚，恨不得一死了之。定是受尽了煎熬折磨，干娘受苦了。不，受尽煎熬和折磨的是离儿。他的自愈能力很强，新的龙角鳞片没过多久又会长出来，只好一遍又一遍地重复着苦行，循环往复，生不如死。到后来，还是丽儿她自己。我都恨不得一死了之。等我再大一些，能够完全幻化成人形，我便极少以真身示人，便下那一身伤疤、丑陋、屈辱，实在不敢。从一条老青鱼那里得知，鱼离水必死。那天晚上，我下定决心，跃出了水面。岸上的鱼都会飞。天上挂着那么多夜明珠，真美。死了也值了。仙女，我死了吗？你是来接我上天的吗？你很想上天吗？待在湖里太痛苦了，只要不待在湖里，我哪都愿意去。可是你走了，那你娘怎么办呢？可怜的孩子，那你跟我上天好不好？是不是我走了，我娘亲就再也不会悲伤难过了？只要你听我话，跟我走，那你就不用受苦了。那我娘亲呢？你娘亲也会解脱的。把手给我。原来不是他遗弃了我，是我离开了他。后来的事情人尽皆知。天帝始终对花神纠缠不休，
将他强掳至天界，幽禁七蜈蚣。那时候在天界，飞天后立花神的消息甚嚣尘上。天后为巩固后位，亲下太湖，一把火烧了丽泽，夺走了我的丽儿。天后，老夫与你往日无冤，近日无仇，为什么苦苦相逼，杀我儿子，屠我全族？只怪你教女无方，闺门晦杂，败坏我天家血统。本座断断容不得你们一族。你个小人得志！老夫在此发誓，我族就是战到只剩一人，也要灭你鸟族！快走！父王，我不走。为父原谅你了。要活下去。痛归于尽。不自量力的妖精！把这里给我毁了，一个活口都不能留。是。我的脸怎么了？你醒了，先生，这是哪儿？这里是洞庭湖的云梦泽。我怎么会在这儿？我不是应该在丽泽吗？到
当我赶到那里的时候，已经是一片废墟了。父王，女儿，你们都不在了，留素玲一个人在世上做什么？仙上莫要拦我，素玲家破人亡，万念俱灰，只想早日与家人团聚地下，求仙上成全。连你自己的孩儿都不管了吗？灵儿在哪儿？他还活着，被天后带去了天界。他们要对他做什么？你放心，毕竟他是天帝的长子，天后膝下也无所处，无论如何他们都会善待于他的。你们两个是骨肉至亲，世上没有谁能把你们分开。只要你活着，总有一天你的孩儿会和你相认的。我还能等到那一天吗？只要活着，就还有希望，总好过哀莫大于心死。仙上废我，安知我之悲？若是素玲，执意就死。人固有一死，太上不辱仙，其次不辱身。这是花界的血节生机膏，可以化腐生机。你们龙鱼一族世代清贵，倘若你真的求死，也需体面一些。我不需要，我不需要。害我斩毁人王的就是这张脸，我才是罪魁祸首，我才是罪魁祸首，我才是。就算不是你，他也有法子将你们龙鱼一族驱出太湖。仙上此言何意？帝王心术，日后你就会明白了。上天有好生之德，眼下你的死讯已经传遍天界，你又何必再多死一回呢？振作起来，好好活着，总有一天，你的孩儿会和你团聚的。洞庭由我管辖，天后的势力还触不到此。好好在此地养伤吧。水神伯伯当时也正被天帝猜忌，怕是自顾不暇吧？如此高压之下，还能义无反顾地把干娘藏起来，实在可敬可佩。患难见知交啊！当时的我，一味沉浸在自己的仇恨里，根本不记得，当时天帝囚禁花神，逼花神与水神决裂，当时水神的孤愤悲痛之情，并不亚于我。果然真君子。既然水神与干娘有恩，干娘为何还要利用锦觅呢？当时我无意中翻看你那不务正业的6界美人图谱，突然间发现锦觅酷似花神，便猜测她是天帝之女，便想在天后寿宴之上揭露于众仙面前。我相信以屠瑶的性情，一定不会善罢甘休，定会与太尉生出嫌隙。也许这个时候，我族便可东山再起。原来如此。可是锦觅是为水神之女，属仙事后与我提起，我才知晓，差点对水神犯下大错。我与锦觅交情匪浅，日后我会与她解释的。她重情重义，一定会理解干娘你。走到今时今日，我早已别无选择。所有人都以为我死在了丽泽，我竟潜藏于此几千年，为的就是为我父临终发愿。我龙鱼族哪怕战到最后一人，也当以复仇雪耻，灭鸟族为己任。我作为龙鱼族的最后一个王女，自然责无旁贷。
当年我在醒经阁接触到不少典籍心法，为了报仇，我开始勤加修炼。不论邪魔正道，只要能增长修为，皆来者不拒。又召集旧部，正木新丁，把云梦泽建造的跟当年的丽泽一模一样，依托爱死，立志复仇。我龙鱼族将士今后为公主马首是瞻，为公主马首是瞻。难怪大殿下从未踏足过云梦泽，倒跟串门回乡似的熟门熟路，自己就寻摸过来了。对了，干娘，你当时只在醒经阁待了1个多月，为什么会记得那么多秘籍呢？你以为蜀仙在天上干什么？跟人下棋吗？夺子之痛，灭族之恨，不共戴天。这些年我思来想去，最彻底的复仇，就是让润玉接替天帝之位，掌管天界。但夺位之路，横成横败，变数太多，行差踏错，便是万劫不复。不到胜券在握的那一步，绝对不能把他牵扯进来。父母之心，昊天罔极。大殿下果然是干娘亲生的。燕佑，你是好孩子，你定会帮干娘的，是不是？我果然是干娘亲手捡来的。干了！锦觅，枪火，干杯！干了！如今我们在翼王身边，还是不要太放肆了。那怎么行？这是姑姑把我们捡回圣衣族的日子，从此便是我们俩的生辰。每年我们俩都喝到一醉方休，为何今年就要破了这规矩啊？马上，来，干了！枪火，今年呢，我为你准备了一份贺礼。等一下，不是说好每年都不送生辰礼的？哎，今年特例嘛，喏，就送你这一次。喜欢吗？以后怕是没机会了。很是讨喜。不知为何，我就觉得吧，他跟你十分神似，特别可爱。锦觅，你对我如此上心，唉，可惜本圣女不能嫁人了，所以呢，我便只能爱你了。来，我们接着喝，干了。这个地方怎么这么熟悉啊？我之前仿佛来过这里。双花，我以为我们再也见不到了，没想到你又出现在我的梦里了。这不是梦，锦觅，只有你能帮我出去。我想去告诉那个人，我爱他。爱到底是什么？爱便是你时时处处都想跟那个人在一起。他笑的时候你会很开心，他哭的时候你便会伤心。纵使你被禁锢，你也会不顾一切冲破这枷锁，去到他的身边。我对王上仿佛也是这样的。
那你便是爱上他了。我爱他。锦觅，锦觅，锦觅，你醒醒！枪火，咱们今日就到此为止吧。啊，你都已经醉了，我一会儿就给你弄碗醒酒汤喝。万一一会儿一王召见，看见你这副模样，可如何是好？我没醉，我一点都没醉，而且都这时候了，一王肯定不会召见我的，绝不可能。来，我们继续喝啊！圣女，王上召见。这么晚了，王上何时召我？圣女一去便知。好戏开锣，观者速速就座。寡人怀吾一王是也。近日闲来无事，入山行猎，猎得梁国伏兵200。奴家圣一族圣女是也。近日闲来无事，入山采药，采得怀吾国主一名。好。大胆狂徒，何人派你轻薄寡人，剥寡人的衣裳，偷袭寡人的前胸后背？我问你，可是南平侯啊？哎，不对不对，那个时候，王上又聋又哑的，什么都听不见，怎么会说话？这情景不对。一王心想，你这土匪，奴家好心救你，为你更衣疗伤，你却这般报答我，简直就是个炸了毛的乌鸦。那奴家就换你丫丫吧。医者为何以杀覆灭呀？王上，奴家丑。无妨，本王瞎。哎呀，那如此看来，王上与奴家真是蜈蚣配蝎子，杜仲配牛膝，天造地设，天下无双啊！小乌龟，你觉得他像不像你？像。你不把龙鳞赠我，我去赠你一只小乌龟，那你得送我点别的东西吧？那王上想要何物？你好好想想吧。让我好好想想。本王在你面前装过聋，做过哑，再当回瞎子也没什么。可是你说的，王上别被吓到才好。你饮酒了？一点点。
可喝醉了。我刚才是不是特别丑？有没有吓到你？太快了，没看清。那又能怎么样？月光连接了思量，写一封情书，一出间作为开场，万年一段，千年一行，1000年10000年，从此两不相忘。人世间你不怕死吗？我虽然贪生怕死，但是我更喜欢你。你说什么？我喜欢你。再说一遍。王上不是半瞎吗？怎么这会儿装聋了？本王想知道，是你喝醉了，还是我在做梦？如何？看来不是本王做梦，是众女在耍酒疯。我没有醉，我只想让你牢牢记住我说的话，听清楚了。我喜欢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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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喜欢你。我在情书里找到没生相爱的地方，我会在那里歌唱，弹奏着月光。王上，前线急报。那我先走了。殿下觉得洞庭君是因为殿下当初离开他，生殿下的气，所以才不肯相认吗？虽然我根本不记得其中的曲折，但那夜就这样毫无征兆地跟天后走了，对母亲而言，想必是很深的打击和伤害。天下的母亲都希望自己的孩子能够幸福，那个时候殿下过着什么样的日子，洞庭君最为清楚。我想他应该能理解殿下当初的选择。干娘幸倦，还请大殿海涵。无妨，几句话，在这儿说也一样。昨日孩儿对母亲说了很多重话，孩儿心中深感不安。孩儿离开之后，又忆起一些旧事，这才知道是孩儿错怪了母亲。原来不是母亲遗弃了孩儿，而是孩儿抛弃了母亲。当时年幼无知，一定伤了母亲的心，润玉惭愧。如今久别重逢，得见母亲康泰，
还有2位出类拔萃的义弟承欢膝下，代为尽孝。润玉心里实在高兴得很，也自责得很。孩儿今日不求母亲原谅，但求来日方长。孩儿相信，总有咱们母子相认，得享天伦的那一日。置之度外，苟活至今，为的是手刃仇人，为亲族报仇。请原谅娘的无情，还因幼年时吃了那么多的苦，受了那么多的罪。既然你有翱翔9天的记忆，为娘又怎忍心把你拖入无间炼狱？本愿你一世平安，长空万里。今日没能与母亲相认，倒是添了2个兄弟，真是意外之喜。来日方长，今诚所至，今时未开。母亲那里还望言佑你多费心。放心吧，大殿，此事我一定会尽力促成。干娘并非顽固，只是眼下有些事情不方便详说，大殿莫要操之过急。这些年多亏你侍奉母亲，待我尽孝，润玉感激不尽。以后我们便以兄弟相称吧。那你真的是我的大哥吗？锦觅姑娘，润玉今日不请自来，有些唐突了。无妨，本来我想过几日请润玉先来的。上次不是跟你说好了一起赏昙花吗？可是那日晚上不知怎么就睡着了，实在抱歉啊，润玉仙。今夜这事闹得有些大了，我必须要消除你们所有人今晚的记忆。姑娘不必介怀，来日方长。润玉仙，我醒来以后发现手边多了这朵昙花，是不是润玉仙种的？正是，我还以为姑娘要采集昙花治病救人。不愧是神仙，我当时就是这么想的。不过我的那个病人已经痊愈了，所以就用不着了。择日不如撞日，那今天呢就借花、烹茶、敬仙。润玉仙，清香甘冽，真是好茶。
对了，之前润玉仙说，那位仙子曾经答应过你跟你去赏昙花，不知近来可好啊？他呀，此刻正在人间历劫，有些辛苦。不过好在人间不过弹指100年，他应该很快就能回去了。能让润玉仙念念不忘的，那定是位精彩绝艳的仙子吧？她和锦觅姑娘一样，十分善良。你的尾巴可真是无与伦比呀！我自小丑陋，面目可憎。他是这几千年来第一个见到我真身的，竟毫不嫌弃，还待我和旁人一视同仁的人。以后，每当我最彷徨、最无助的时候，也每每得那位仙子指点迷津，我心中很是感激。长成这样叫面目可憎，你们神仙未免也太谦虚了吧？我跟丫丫说我长得丑，按照神仙的标准，其实是一句大实话。不知润玉仙心仪的那位仙子得美成什么样啊？锦觅姑娘，其实润玉今日前来是有一事想要请教姑娘。烧伤？何许程度的烧伤？伤在何处？患者多大年纪？大概伤了多久了？是一位关系与我十分密切的长辈。几千年前，他被烈焰烧伤了脸部。这位长辈今年19800岁整，尚属年轻。19800岁？哇，我出道至今从未给如此高龄的患者诊过病啊！神仙也会生病烧伤吗？天界有医者吗？神仙也会烧伤，也会生病。其实，我很想为这位长辈做点什么，只是因为种种原因，不便请岐黄仙官出面诊治。今日前来找锦觅姑娘帮忙，也是抱着万一的希望。看来那位神仙对润玉仙来说极为重要，说什么也得帮帮他。润玉仙，请稍等。这个是红玉生肌膏，这个是血洁生肌膏，外敷1日3次，可以祛瘀定痛、止血生肌的功效。不过，我不知道那位仙人具体病症，手上只有2件对症药，姑且都拿去试试吧。我果然天赋异禀啊！出道至今收治的第一个病患是王，第2个病患是神仙。神仙呢，说出去都没人信。那润玉谢过锦觅姑娘了。举手之劳，何足挂齿。若没效果，再来找我，我另外再配。如果有机会，我带你去见那位长辈，他见到你，想必也会十分高兴的。好说，好说。天快亮了，那润玉就先告辞了。哦，告辞了。启禀天后，夜神他们便是从这一带下去的。果然灵力有动，恐怕我们已经找到老巢了。先回天界召集天兵，把他们一网打尽。是。我道是谁？原来是天后法驾。我以为是谁呢？又是你！水神的地盘，你怎在此？果然包藏祸心。这可不是子方云宫。天后一来就气势汹汹地污指我和水神包藏祸心，
天界还有没有王法了？也不想着给天帝存些颜面。大胆！你跟谁说话呢？你们窝藏天界重犯，当我不知道吗？我倒要看看，你牙尖嘴利有几条命。我跟这位兄台还真是八字犯冲。原来你是天后的人，看来谋杀锦觅是天后在背后主使了。杀他灭口，将功折罪。是。终于来了，是你，是我。太湖龙鱼死而不僵，我先前就有一心，你这妖姬，诡诈多端。哼，今日我定要召你去见你的族人。太尉无道，如我一生，图咬你夺我子，灭我全族。千年来我寝食难安，是要尽负你们的暴政。今日天帝不在，替天行道，杀了天后，也可告慰无辜的父兄和族人了。哼！逆日兵临，原来你就是谋害我儿的幕后真凶。看着不错，闻着也不错。殿下的一番孝心，我想洞庭君必会感动的。其实还有一层意思，我打算待锦觅结束历劫，带他去见母亲。有这2盒生机膏在前，希望他能给母亲留下一个好印象。殿下想得周到，锦觅仙子那样的性子，定会得老人家的喜爱。眼看就要到洞庭湖了，殿下将这生机膏收好，免得洒了。哥的姐姐，李儿，小泥鳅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是不是又离家出走了？不好了，有人要杀娘亲。什么人？金色的。天后。
玉，你也要跟我作对吗？母神，她是孩儿的生母，求母神看在父帝和孩儿的面上，网开一面。你这孩子，真是越活越回去了，连你小时候的魄力都不如。你忘了这条路是你自己选的。你是来接我上天的吗？你很想上天吗？待在湖里太痛苦了，只要不待在湖里，我哪都愿意去。只要你听我话，跟我走，那你就不用受苦了。那我娘亲呢？你娘亲也会解脱的。这颗浮梦丹吃下去，大梦三生，往事皆如浮云，如你所愿，那你就解脱了，你娘也会解脱了。都是因为我，娘亲才会过得这么辛苦。娘亲，李儿知道你爱我，可是娘亲的爱太痛了，李儿实在承受不住。娘亲，李儿走了，没有李儿这个蚩尤，娘亲一定会很幸福。是孩儿走了，娘，孩儿回来了，孩儿不会再走了，孩儿再也不离开你。润玉，你可想好了？你现在是天帝之子，难道要认贼作母吗？李儿，母神，孩儿知道，这么多年来，您总在担心我会与旭凤相争。其实孩儿从未生过此心。我与生母分别多年，我现在只想和她一起安静的生活，其余的我什么都不要。我向母神网开一面。今日你若选他，你就不要再叫我母神。母神，我求您了，我求您放过他吧，我求您了，我求您了。既然你执迷不悟，那你们就一起去死吧。我求你了，母神，我求你。就是生下你。孩儿从未恨过娘亲，孩儿全都相信。原
原来娘亲没有抛弃孩儿，是孩儿受了天后的诱骗，服了她的伏梦丹，这才留这一辈子，亏欠你的太多。这些年，娘亲好过的，娘累了，剩下的路就靠你自己一个人去走了。娘好累，你就这么抱着娘，抱一会儿。不，娘，你别睡，你别睡。孩儿这就来救你，孩儿这就来救你。干娘！我能救你，大爹，干娘恐怕已经不行了。任玉，现在轮到你了。任玉，现在轮到你了。
夜神节哀。过去1000年，洞庭湖的100万生灵皆仰赖洞庭君的照拂。今日令堂羽化而去，夜神一怒，恐将浮尸千里，还望夜神千万节哀之怒，以天下苍生为念，承继洞庭君遗责，为令堂积德行善。水神，你来的正好，给我杀了这个孽子。好，那今日本座便亲手送你跟你娘亲团聚。住手！既遭夜宴，便有业果。这么多年，天后四处树敌，果真是问心无愧，毫无忌惮吗？你窝藏宿离这么多年，今日你的地界上又发生这样的事，水神莫要告诉本座，你对这妖姬的阴谋一无所知。见到天地，自有分说。干娘想对你说的话，她的前尘往事，都收摄在这颗夜明珠里了。陛下，这是有关洞庭湖一事的奏报。你竟然不看？难道你都了解了？你说你与蜀仙毫无勾结，可你却救下了素离，且素离久居你所管辖之洞庭湖，他所做的那些事，让本座如何相信你毫不知晓？我承认我救过素离，那是因为我不愿看到水族同胞生灵涂炭，其他的一概不知。本座知你从不说谎，也不屑于这些犬兔之争，可你为何要牵扯其中呢？为何？素离与陛下有过一段旧情，陛下又可还记得？我与他那些不过是前尘旧事，何必再提？若非这些陈年旧事，素离又怎么会生出这般妄念，误入歧途？水神的意思是，素离今日种种触犯天条的行为，乃是本座造成的吗？不过是因果轮回罢了。那你呢？今日你为何去洞庭湖？皆因他当年的冤屈，才导致了今日的谋反。天后如此赶尽杀绝，未免矫枉过正。我如何能袖手旁观？天界日后又如何在水族中立威服众？水族不服，是天界不仁。你倒是一向仁慈，但你可曾想过，正因为你的仁慈，才招致更大的灾难。你若没有救下素离，何来今日之祸？陛下的意思是，今日之祸皆因我救下素离，还是另有原因？
陛下需要我来阐明吗？就算你对素离并无半丝情分，可润玉是无辜的，他毕竟还是你的孩子，也是锦觅未来的夫婿。无论如何，素离都为他所作所为付出了代价，还望陛下能够妥善处理此事，莫要再连累无辜啊！陆离，你这是在为难本座。本座若不惩治这些洞庭余孽，以儆效尤，何以服众？倘若个个都来效仿，难道要本座全都法外开恩吗？我只求陛下秉公任职，不要一错再错。滚！都给我滚！我就知道，我养了个白眼狼。润玉跟他的母亲一样可恶。参见天后。齐渊，你先前说是颜佑抢了灭灵剑是吗？是。颜佑怕是素离派来对付旭凤的，你立刻将那灭灵剑找回来，千万不能让他们加害旭凤。是。夺回灭灵剑之后，将那锦觅杀了。别忘了你最初的任务。全明白。你见到刘英了是吗？回天后，属下的确见过刘英。天后您放心，属下心里明白该怎么做。见到他之后，就情难自已，想要与他双宿双飞，对吧？属下不敢。只要你把锦觅的事情办妥，本座倒可以考虑考虑。你俩也并非绝无可能。可是世界天蚕，那些小虫子，本座自有办法。齐渊谢过天后。他已经会魔界了吧？你为何还要回来？你口口声声说让我忘了你，可你又何曾忘了我？不愿让是与非，怎料事与愿违。心中的花枯萎，时光的去不回。但愿洗去浮华，木慈，你看这景象，像不像我们曾经在魔界看到的景象？你已经打得够多了，这只是我的。心中的花枯萎，时光。哎，公主，公主，在哪儿啊？山东。会随花香远飞，一壶清酒，一身真
主没事吧？你抓着我干嘛？名字他们就是你生意，唐突了，公主。这些冠冕堂皇的话，留着去跟父王讲吧。我要听你的真心话。木慈的职责所在嘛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我都不会让你受到半分伤害。那你是不是说你喜欢我？公主，公主莫说笑了，公主前进之躯，木慈怎应该有非分之想。那我对你生出了非分之想，又该如何？愿余生会随花香远飞，一壶清酒，一瞬间回，一年来回，纵余生无悔，一场回忆，生生灭灭，了心扉，在这几场木慈之作。若你觉得这是错的，我愿意这一生一世都与你错下去。看着生生的时光不再枯萎，散飞手牵长线交余味，一壶清酒，一身再不回去，皇上该着急了。哎，我手环怎么不在了？我刚刚进来的时候明明带着的呀。这是我娘亲的遗物，你帮我找，这对我很重要。对不起，我没找到。别说话。好美啊！丢了你娘亲的遗物，如何是好？不是找不到，根本就没丢。其实，我只是想与你在一起，多待一会儿。木慈，幽冥之怒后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你又去了哪里啊？当年幽冥之怒现世，木尊发现我是灭灵族后人，说我是不祥之人，会殃及魔界众生，便将我囚禁于余渊之中，受八寒八热之苦。若不是有人相救，恐怕我早已魂飞魄散。救你的是何人？你不愿意和我在一起，可是因为你恨着魔界。你若是因此不愿意跟我在一起，那我便不做魔族公主了。从今往后，我只想做一个同你朝朝暮暮的寻常女子。不如我们就在这凡间做一对平凡的夫妻，我们俩携手游遍凡间的万水千山，好吗？
给你任何承诺。我该走了。我知道你如今做那些事，并非出自你的意愿。你有任何苦衷都可以告诉我，我会帮你的。对不起。我没有罪，我只想让你牢牢记住我说的话，听清楚了，我喜欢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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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锦觅，王上，可会下棋？略懂。梁国突然集结兵力进犯怀武，明日我便要亲自出征，迎战梁国。王上，听闻军中将领人才辈出，为何不给他们多些机会，让他们也当主帅，过过调兵遣将的瘾呢？为何呀？臣只懂得弄药，不懂得打仗，但是有一句话臣还是知道的：将军百战死，壮士10年归。虽然我知道战神的名号，所向披靡，无限风光，但是刀剑不长眼，世事难料，臣甚是担忧。我终于听到一句你由衷担心我的话了，说明我也不是全然未入你心，是不是？王上，该您落子了。锦觅，答应我，等我回来，做我的王后可好？王上，臣命薄福浅，只怕无复消受义王后的福泽。你为什么总是在我面前装模作样呢？那日你醉酒的样子可讨人喜欢多了。锦觅，你为什么不愿意面对自己的真心，为自己活一次呢？你相信我，我定会有法子把你留在我身边，让全天下的人说不得半句闲话。这一次，我也答应你，我一定会平安回来。人世间如何慌张？我在情书里找到没生相遇的地方，我会在那里跟待一起看斜阳。我在情书里找到没生相爱的地方，我会在那
锦觅姑娘，润玉仙，你可知你所中之毒已深入骨髓，心脉受损？我知道，这就是我的命，我接受。润玉仙，切莫为我悲伤。虽知你此番便是为历劫而来，却终究不忍看你这般受罪。即便你不是你。什么？没什么，我定会替你揪出歹人，以牙还牙。万万不可！润玉仙，锦觅无心报复，人各有命。若润玉仙真的想帮锦觅，可否满足锦觅的一个要求？可是你这毒，连神仙都无力回天。锦觅所求并非自己，而是翼王。他马上要御驾亲征了，润玉仙可否保佑他平安归来？你可是对旭凤、对以往生了情。我只知道，若是他，我愿意为他殉葬。可是若换成别人，我是万万不会接受的。翼王并非凡人，定可化险为夷，你不必替他担心。真的吗？若是能减轻一些你的痛楚，也好。锦觅，唯有你，我绝不会放手。我们只能从这几个点突破敌人的防线。那在山上和山下，我们都要驻守精兵，以防敌人在夜间突破。启禀王上，何事？说啊。穗禾郡主来了。什么？表哥，你一个女儿家来军营做什么？表哥，穗禾虽是一介女流，但亦是怀吾儿女。如今边境告急，身为怀吾子民，亦想为国出力。战场绝非儿戏，这不是你该待的地方。金弄，送郡主回去。穗禾当初研读兵书，表哥还曾夸过我。如今穗禾不过是想为怀吾做些事，为何表哥不允？此番穗禾已打定主意留在前线，与怀吾的将士、边关的百姓同甘共苦。就算表哥要送我回去，我也会再来。金东，保护好郡主。多谢表哥。想不到穗禾郡主就有这般谋略，在下佩服。林将军过誉。郡主，林将军并未过誉，穗禾郡主真是当之无愧的巾帼英豪啊！诸位辛苦了，今夜早些休息，明日卯时我们便出发，争取尽快到达边关，同于丽他们会合。是。表哥，你觉得我的计策如何？纸上谈兵自然是容易，难的是在战场上的决断。好了，今天不早了，你也早点休息。金东，你去为郡主安排一个营帐。是。啊，对了，你来此处，你爹可知道？自然不知，这可是秘密，表哥可要替我保密。那扑哧君可同意？表哥，我已经与你解释多次，
那厮善用鬼魅邪术，穗禾那日是被傀儡之术牵制，所说并非我真心话。穗禾心意朝朝在目，众人察察。表哥若是不要我便自行了断。哎，齐大人，翼王那边未发现任何异常。是。侯爷，都安排好了？都安排好了。他的大队已然先行赶往边关，翼王和他的一小队人马，明日行军必然经过安远关。哼，那里的地形对我们伏击非常有利呀。此乃天赐良机，此次我定要他人头落地。你看，这花开得多好看啊！锦觅，把药吃了吧。乔华，可是清月。翼王，保护郡主！此物文武境内，梁木不可能在此地埋伏。停止放箭！穗禾怎么在这儿？侯爷，这机会不能错过，吩咐下去，千万不要伤了郡主，剩下的全都要杀光。是。
蜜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锦觅。起来。除了清月，我实在不知道还有其他无色无味不被我第一时间察觉，又不是我的脉象异常，缓缓的致命的毒药了。枪火万死，正是清月，只是枪火不知。只是你不知，我的身体对清月有着强烈的异常于他人的反应吧。其实连荆棘姑姑都不知道，这些年来我瞒着你们所有人去试药，试药3分毒，如今我的身体里流淌的早已不是血，而是毒了。万物相克，以毒攻毒。本来我身体的这些毒素都已经达到平衡，这些毒对我来说早已无害，只是清月性火，过量缺寒，会把我身体里有的平衡全部打破，一朝爆发，身体里这些毒素便再也控制不住了。那圣一族的族规，你比我更清楚，那你为何还要？锦觅，你我2人是姐妹，我不可能害你。我给你下毒，只是希望你能有所察觉，尽早离开这里。没想到你竟然这么傻，我又不敢跟姑姑提及此事，枪火，我不怪你，也不怪姑姑。圣一族的族规高于一切，我是圣女，是我破坏了这个规矩，我不该动情，我本该就是死。那一王有什么好的？你明知会如此，却还倾心于他。我知道，你并非是看重皮相，轻易会被迷惑的女子。是啊，一王究竟是哪里好，我也不知道。我不知道他哪里好，却又觉得他处处都好。锦觅，我已经准备好了盘缠，还有随身的衣物。我真的不想置你于死地。锦觅，你快走吧，再也不要回到这里，不要回到圣一族。我知道你制药之术天下无人能及，你既已知道是清月之毒，就一定能解了这毒性。我不走，千火，这一次我要以锦觅的身份活下去。我不是圣女，我是锦觅，我愿意一命相还。